好，搜索有人。那我等一下。哎，林逸阳在前面，本人真帅，绝不是修图修出来的。啊，真的吗？那我想跟他合照，行吗？我觉得签名应该没问题，但合照选，我刚问他，他摇头说抱歉，我估计啊不想合照。啊，好可惜啊。洗手间有人吗？啊。我听空姐聊你了。哎呀，听说你不喜欢合照呀，那签个名吧，就在这儿吧，可以吗？再能亲你了。哎，小心。我上厕所了。您好，需要喝点什么？不需要了。这位女士，您要喝点什么？心倾听，背后整个宇宙都在窃窃私语，纷纷为我加油。
我要赢。沉着着清醒，这一场剧中入侵，身边每个眼神都是默默赞许。短短一句加油，你能行，你能行。过去的我，生命里每一天都在等待这一刻，像被一颗流星预留的夜空，终于迎来了心动。看着你的目光，心甘情愿被点亮。未来的我，生命里每一天都会延续这一刻。恭喜李阳！不容易，这孩子不容易。好，好啊！希望你们这次比赛中打出自己的风格，打出好的成绩，等待你们的凯旋，加油！好了。一会儿你们就去机场，我不多占用你们的时间了。好，感谢领导的鼓励，散会。想你了。李娘夺冠了，刚比赛完。不错呀。是吗？夺冠了。我都没得到消息呢。你没看手机呢吧？一打开全是消息，你看，你看全是。冠军，怎么一个人做人？累。不和女朋友打个电话？他们今天下午动员大会。一个呢是冠军，一个是新人王，即将奔赴夺冠的战场。你俩真是天生一对啊！我没想到你真能拿下这一站冠军，你是最棒的，真的和做梦一样，哭傻了。让我缓缓。六叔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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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六哥，六叔，恭喜啊，敦促。帮我带回去。那年，他第一次拿下全国冠军，13岁，和现在一模一样。翻下看台，脱掉西装马甲，穿着衬衫和不合身的裤子，咻，从他赢了的赛场中间穿过去。我这小师弟啊，终于回来了，彻底回来了。
小果同学，哎，你这谈的可是地下恋情，那大家都帮你瞒着，你可别自己露了馅了啊。现在呢？这样好点没有？那怎么办呀？我现在这样出去肯定不行。哎，你等会儿啊。戴上，行吗？可以，试一下。